灰色雾气笼罩城市第3年，灵异复苏的阴影压得人喘不过气。我攥着外婆临终前塞给我的桃木簪，站在灵宠小猪门口。这家尘封的灵异宠物寄养店是她留给我的最后念想。推开店门，灵宠安抚系统突然绑定，冰冷的机械音在脑海响起：需招募饲养员协助，否则安抚效率降低90%。我苦笑，如今的人类躲凶神厉鬼还来不及，谁会来照顾灵异宠物？话音刚落，砰的一声巨响，店门被撞得粉碎。一只浑身冒黑烟的幽灵猫闯进来，琥珀色眼睛布满猩红血丝，尖锐爪子划破空气，货架瞬间坍塌，阴气扑面而来。这是城东幸存者小队全灭的元凶。警告：失控幽灵猫安抚效率不足10%。系统警报刺耳，我握紧桃木簪后退，却被他逼到墙角。慌乱中，我扔出外婆留下的灵草包，清香散开。幽灵猫动作迟缓，却仍低吼着逼近。黑气灼烧的我皮肤发疼，天色渐暗，窗外传来凄厉尖叫。我绝望地靠着收银台，难道外婆的店要毁在我手里？这时，店门被轻轻推开，一道黑影逆光而立，黑袍遮面，周身戾气让空气都凝固了。是凶神！我攥紧桃木簪，却听见他低沉的声音：听说你需要人照顾小东西，我不要报酬，只求待在这店里。检测到 S 级凶神，申请入职。系统提示乍响，黑影掀动兜帽，暗红色眼睛像染血的寒星。我是夜游神。传说中潜入梦境汲取恐惧的凶神，竟来应聘饲养员。我看着步步紧逼的幽灵猫，又看向眼前的夜游神。外婆的话突然浮现：守好店，别怕他们。我同意你入职。我咬着牙开口，赌一把这末世里唯一的生机。S 级凶神夜游神入职，解锁饲养员专属安抚区。系统提示音落下，夜游神周身的戾气骤然收敛。他换上外婆的旧工装，银灰色短发下，暗红色眼睛竟少了几分阴森。失控的幽灵猫见他靠近，嘶吼着扑来，却被夜游神轻轻抬手按住。他指尖泛着淡白光晕，低声安抚：这里不会有人遗弃你。不可思议的一幕发生了，幽灵猫周身的黑烟飞速消散，温顺地蹭着他的手背，喉咙里发出呼噜声。夜游神拿出初级灵宠营养剂，动作轻柔的不像传说中的凶神。安抚值加50，解锁灵宠情绪检测功能。突然，店外传来撕心裂肺的哭喊，一个女人抱着昏迷的男孩冲进来，孩子额头有一道黑色抓痕，浑身滚烫。是梦魇雀，他毁了半条街，孩子快撑不住了。女人瞥见夜游神的红眼睛，瞬间脸色惨白，转身就跑。有凶神！他是饲养员，能救孩子。我拉住他，夜游神已上前，掌心白光覆盖男孩伤口。戾气侵入心脉，需净化。我按照系统提示，将灵宠营养剂涂在抓痕上，白光闪过，男孩的体温渐渐下降，缓缓睁眼。女人喜极而泣。这时店门口传来呵斥：夜游神，你竟敢在此作祟！安全区张队长举着武器，队员们满脸惊恐。3年前夜游神让半个西城夜夜惊魂，此刻却被人类围着道谢。队长的枪口微微颤抖，满脸不敢置信。夜游神抚摸着幽灵猫，语气平淡：灵宠小筑只安抚不伤人。周身净化光芒亮起，队长的武器慢慢放下，眼底满是震撼。张队长带着队员悻悻离去，嘴里反复念叨：不可思议。刚送走路人，店门又被推开，一股浓烈的血腥味扑面而来。浑身裹着血色披风的身影走进来，披风上的血迹还在滴落，周身血煞之气让店内温度骤降，是血面厉鬼。传说中以血为食，上个月还屠了一个小型幸存者营地。我下意识挡在收银台后，握紧桃木簪，却见他摘下兜帽，苍白俊美的脸上沾着血渍，竟对着我鞠躬：夏小姐，我应聘为食员，只求使用店内的安抚香薰。他体内血煞之气翻腾，语气带着恳求。检测到 A 级厉鬼，申请入职，解锁灵宠清洁区。夜游神突然开口：他无恶意。我看着血面厉鬼眼底的挣扎，点头同意。他立刻收敛煞气，笨拙地换上工装，走向厨房准备灵宠餐，动作温柔的反差刺眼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刚开门就僵在原地，店门口排起长队。荆棘鬼王浑身缠满带毒的黑荆棘，指尖黑气缭绕，曾毁了半个安全区。影妹融入阴影，只露一双泛蓝光的眼睛，专拖路人进黑暗。石灵神3米高的石符泛着冷光，一拳砸塌过政府大楼。我应聘6宠员，灵芝能护灵宠安全。我当保洁，清理阴气痕迹。我守店，谁也不敢来捣乱。路过的幸存者躲在远处尖叫：是凶神厉鬼，他们要干什么？那家店到底有什么魔力？我看着眼前的恐怖天团，又看了看店内忙碌的夜游神和血面厉鬼，突然明白，在这人人自危的末世，灵宠小筑不仅是灵宠的归宿，更是这些失控灵异的救赎。安抚值暴涨加200，店铺规模扩大1倍。系统提示响起，我深吸一口气，欢迎各位入职。凶神厉鬼们各司其职，场面诡异又和谐。荆棘鬼王操控黑荆棘搭建灵宠爬架，尖刺上竟开出淡粉小花，影妹穿梭间，店内阴气瞬间消散。石灵神守在门口，对好奇探头的小孩露出笨拙微笑。店门被推开，灵异管理局局长带着队员匆匆赶来，看到店内景象，惊得差点绊倒。夏小姐，这些都是你的饲养员。局长满脸急切，他们是负面情绪凝聚，根本无法安抚。触发紧急任务，安抚怨灵幼崽，解锁灵宠治疗功能。我立刻带着夜游神
血面厉鬼和荆棘鬼王出发。城郊废墟中，数十只怨灵幼崽嘶吼着，黑气浓郁的几乎凝成实质，看到我们就疯狂扑来。灵之束缚。荆棘鬼王挥手，黑荆棘瞬间缠绕住幼崽，夜游神潜入他们梦境，疏导痛苦情绪。血面厉鬼祭出净化符，血煞之气净化作净化之力。我消耗500安抚值启动灵宠治疗，白光笼罩全场。激战一夜，怨灵幼崽们终于平静，蜷缩着依偎在一起。任务完成，解锁灵宠治疗功能，安抚屏障升级。回到店里，我开始筹备灵异宠物乐园。石灵神主动请缨负责搭建。当晚，我刚画好蓝图，突然感到一阵心悸，安抚屏障轻微震动，光芒闪烁了一下。石灵神正抚摸着墙角一块不起眼的石头，石腹泛起微光，眼神凝重的吓人。他察觉到我的目光，迅速收敛神色，可那一闪而过的忧虑让我心头不安。积攒够安抚值，我默念解锁灵异宠物乐园，金光迸发，寄养店后方空地飞速扩张，草坪、湖泊、灵芝花园拔地而起，灵宠们欢呼着冲进去。荆棘鬼王种下安抚灵草，夜游神搭建休息亭，血面厉鬼端来灵宠餐，石灵神在边缘巡视，一派和谐。路人纷纷驻足，有人带着孩子小心翼翼靠近，摸到温顺的幽灵猫时，满脸震惊。原来灵异宠物这么可爱。灵异管理局局长送来贺礼，感慨道：你真建成了人灵和平桥梁。宠物乐园建成，安抚值突破1万点，解锁灵宠羁绊功能。系统提示刚落，一声巨响炸开，安抚屏障剧烈震动，光芒瞬间暗淡，灵宠们吓得尖叫着躲到凶神身后，人类脸色惨白后退。紧急预警，远古恶灵正在苏醒，2小时后吞噬所有生灵。系统警报疯狂作响，凶神厉鬼们瞬间敛去温柔，戾气暴涨。夜游神挡在我身前，红眼睛满是凝重。荆棘鬼王黑荆棘疯狂生长，制成防御墙。血面厉鬼握紧净化符，周身血光凛冽。就在众人慌乱之际，石灵神突然上前，周身石肤浮现古老符文，戾气暴涨到令人窒息。我曾是远古恶灵的封印者。这句话像惊雷炸响，我浑身一僵。当年为封印他，我耗尽力量，沦为凶神。石灵神的声音威严如洪钟。这系统是封印核心，一旦破碎，恶灵将重现人间。他曾在远古毁灭过半世界，恶灵的恐怖传说瞬间涌上心头。我看着乐园里懵懂发抖的灵宠，又看向满脸决绝的凶神厉鬼，心脏狂跳，画面仿佛定格，脑海中只剩一个念头：我们能挡住那毁灭一切的远古恶灵吗？让凶神当饲养员，夏晚肯定是被灵异蛊惑了。安全区的广播突然响起刺耳的质疑，是之前反对与人灵接触的赵议员。他对着麦克风嘶吼：夜游神当年害了多少人，现在待在寄养店，肯定是想趁机报复人类，大家千万别去那鬼地方。谣言像瘟疫般扩散，原本打算送灵宠来的幸存者纷纷退缩，甚至有人在店门口张贴驱逐凶神的标语。我看着门外聚集的抗议人群，眉头紧锁。夜游神却依旧平静地给幽灵猫梳毛，只是暗红色的眼睛里闪过一丝落寞。紧急预警，怨灵小怪突袭安全区边缘，赵议员小队被困。系统警报突然响起，抗议人群瞬间慌乱。赵议员在广播里嘶吼求救。我去！不等我回应，他已化作黑影冲出店门。赶到现场时，赵议员和队员被怨灵小怪包围，阴气缠身，狼狈不堪。看到夜游神，赵议员脸色骤变。我不要你救，你这个杀人凶神！夜游神没理会，周身泛起净化白光，黑影穿梭间，怨灵小怪瞬间被击溃。他走到受伤的队员身边，掌心白光落下，伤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愈合。这一幕被赶来的幸存者拍了下来，质疑声戛然而止。赵议员满脸通红，支支吾吾说不出话。夜游神转身看向我，轻声道：灵宠小猪的承诺从未变过。人群中有人大喊：赵议员，你睁眼看看，是夜游神救了你。之前张贴标语的人默默撕下纸张，满脸愧疚。安抚值加300，解锁人灵信任徽章，可增强安抚屏障。系统提示响起，我看着眼前的夜游神，突然明白，最好的反驳从来不是辩解，而是行动。血面厉鬼在店里藏人血，他根本没改邪归正。极端人类组织驱灵社在街头散布谣言，还拿出伪造的血罐照片煽动民众。夏晚为了讨好凶神，纵容他残害人类，大家跟我们一起砸了灵宠小猪。几十人举着火把和武器冲向寄养店，我挡在门口，血面厉鬼站在我身后，周身血煞之气微微翻涌，却强压着没发作。老板，我没……我信你。我打断他，举起人灵信任徽章，大家看清楚，这是灵异管理局认证的信任徽章。血面厉鬼的血煞之气早已被净化。可驱灵社首领冷笑：伪造的，他昨天还在城郊吸血。话音刚落，一个村民冲过来哭喊：我儿子被怨灵咬伤，是血面厉鬼大人用净化血救了他。人群瞬间骚动，首领还想狡辩，却见血面厉鬼走到一个被阴气侵蚀的老人面前，掌心凝聚淡红色的净化之力，轻轻覆盖在老人额头。老人原本铁青的脸色渐渐红润，缓缓睁开眼睛。这是净化之力。有人惊呼：
驱灵社的伪造照片被戳穿，首领想趁机偷袭血面厉鬼，却被石灵神一拳打翻在地。灵虫小主不伤人，但也绝不任人诋毁。石灵神瓮声瓮气的声音震得人耳膜发颤，围观的民众纷纷散去，有人对着血面厉鬼鞠躬道歉。我看着他眼底的释然，系统提示响起，血煞之气彻底净化，解锁灵宠血脉滋养功能。石灵神要去灵域解封恶灵，他才是隐藏的反派。流言在灵异圈疯传，源头是想抢夺封印核心的邪修长老，他煽动周边灵异。石灵神当年封印恶灵是假，想独占恶灵力量才是真。现在夏晚帮他恢复力量，很快就要毁了世界。不少低阶灵异被蛊惑，聚集在寄养殿外嘶吼，甚至攻击安抚屏障。灵异管理局也发来质询。夏晚，请立刻限制石灵神的行动，否则我们将采取强制措施。石灵神抚摸着墙角的石头，脸色凝重。宿主，灵域必须取出，否则恶灵提前苏醒，后果更严重。他周身石肤开裂。我愿献祭本源，只求大家信我一次。取灵域的过程异常痛苦，石灵神浑身颤抖，石屑不断掉落。邪修长老趁机大喊：大家看，他在吸收封印力量，快阻止他！就在低阶灵异要冲破屏障时，夜游神瞬间挡在前面，红眼睛冰冷。谁再往前一步，休怪我不客气。血面厉鬼和荆棘鬼王也立刻戒备，灵宠们组成安抚阵列，发出柔和的光芒。灵域终于取出，石灵神虚弱的倒下，却依旧抬手护住屏障。灵域交给宿主。邪修长老见阴谋败露，想趁机抢夺灵域，却被突然爆发的石灵神一拳击飞。围观的灵异和人类看着虚弱却坚定的石灵神，流言不攻自破，获得灵异信任 buff， 安抚效率提升 30%。系统提示响起，我握紧灵域，看着身边守护着殿的凶神厉鬼，心中无比坚定。荆棘鬼王操控灵之伤人，夏晚的灵宠小队是杀人工具。城郊传来消息，有人声称被灵宠小队的荆棘鬼王攻击，浑身是伤。驱灵社趁机煽风点火。我就说凶神改不了本性，夏晚用灵宠当幌子，实则培养杀人势力。灵异管理局派来调查组，看着受害者身上的荆棘伤痕，对我严肃道：夏晚，若情况属实，我们只能强制解散灵宠小队。我立刻带着荆棘鬼王赶往城郊，却发现所谓的受害者是驱灵社成员，伤痕是自己伪造的，而真正的情况是荆棘鬼王在救助被怨灵困住的村民，用灵植搭建安全区。我没有伤人。荆棘鬼王指尖的黑荆棘轻轻缠绕住一个受惊的小孩，送上一朵淡粉小花。我只是想保护他们。小孩怯生生地说：姐姐，是这位叔叔救了我，那些人是坏人，他们打叔叔。调查组当场戳穿了伪造的伤痕，驱灵社成员狼狈逃窜，围观的村民纷纷作证，是荆棘鬼王大人救了我们，他根本不凶。有人举起手机播放着荆棘鬼王用灵植护送老人孩子的视频，留言瞬间反转，之前质疑的人纷纷道歉。荆棘鬼王看着掌心的小花，嘴角难得勾起一丝弧度。解锁灵植守护阵，可扩大安全区范围。系统提示响起，我看着眼前温柔的凶神，越发坚信偏见永远抵不过事实。影妹把人拖进阴影里消失了。安全区突然陷入恐慌，有人声称看到影妹把一个小孩拖进阴影，再也没出来。赵议员再次跳出来指责。我就说这些凶神本性难移，夏晚就是人类的叛徒。我和影妹立刻赶往现场，却只看到孩子的书包。影妹融入阴影，片刻后传来消息，孩子被恶灵残党掳走，藏在废弃工厂。我们赶到工厂时，孩子被恶灵残党绑在柱子上，周围布满阴气陷阱。赵议员带着人赶到，看到影妹就大喊：先抓凶神，别让他再害人。影妹没理会，化作黑影穿梭在陷阱中，避开阴气攻击，瞬间解开孩子的束缚。就在她要带着孩子离开时，恶灵残党引爆陷阱，阴气瞬间笼罩全场。小心！我大喊，却见影妹用身体护住孩子，周身阴影形成防护盾，阴气散去，影妹的身影变得有些透明，却依旧稳稳抱着孩子送到她父母身边。孩子父母痛哭流涕，对着赵议员怒吼：你胡说什么？是影妹大人救了我儿子。之前散布谣言的人也站出来承认，是我看错了，我以为影妹在抓人，其实是在追恶灵。赵议员满脸尴尬，说不出话。影妹回到我身边，声音从阴影里传来：宿主，我不会伤害人类，
安抚值加500影魅解锁阴影守护技能。夏婉根本不懂封印，他就是拿着外婆的遗产瞎折腾。邪修长老带着一群追随者在殿外叫嚣。当年夏婉外婆能封印恶灵，是因为有正统传承。夏婉让凶神当饲养员，就是在亵渎传承，迟早会酿成大祸。不少不明真相的灵异和人类被煽动，对着寄养殿扔石头，安抚屏障摇摇欲坠。我拿出外婆留下的日记，翻开泛黄的纸页。外婆的传承不是独享，是人灵共生。她当年就说过，凶神厉鬼也有向善之心。邪修长老冷笑：一派胡言，拿出证据来。就在这时，石灵神突然开口：我可以证明。他周身石肤浮现古老符文。当年我与夏婉外婆一同封印恶灵，她的传承核心就是信任每一个愿意向善的灵魂。日记突然发出金光，浮现出外婆的虚影。我以封印者的名义起誓，夏婉的选择正是我毕生追求的和平之道。虚影消散，邪修长老的脸色瞬间惨白。他想偷袭我，却被夜游神和血面厉鬼同时制服。围观的人群彻底震惊，之前质疑的人纷纷放下石头，对着外婆的虚影鞠躬。解锁外婆的守护 buff， 安抚屏障升级为和平结界。系统提示响起，我看着日记上外婆的字迹，泪水模糊了双眼。外婆，我做到了。杀了凶神，净化灵异，还人类净土。驱灵社联合极端灵异势力，带着武器围攻寄养殿，首领举着燃烧的火把嘶吼：夏婉勾结凶神，背叛人类，今天我们就毁了这鬼殿，除掉所有灵异。火焰和阴气交织，和平结界剧烈震动。赵议员躲在人群后大喊：大家一起上！灵异都是怪物，根本不该存在。夜游神挡在结界前，红眼睛满是戾气。宿主授权反击。我点头，看着身边的凶神厉鬼们，守住灵虫小柱，守住我们的家。血面厉鬼周身血光暴涨，却不是伤人，而是化作净化护盾。荆棘鬼王操控黑荆棘，缠住攻击者的武器，却不伤分毫。影魅穿梭在人群中，带走被蛊惑的无辜者。石灵神用身体挡住火焰，石符被烧得冒烟，却依旧挺立。灵宠们也组成羁绊阵列，幽灵猫的暗影，梦魇犬的净化火，共同加固结界。极端势力没想到凶神厉鬼们只防御不伤人，一时愣住。被影魅救下的村民大喊：你们疯了，是他们一直在保护我们。之前被血面厉鬼救过的孩子跑出来，抱住血面厉鬼的腿：不准伤害叔叔。极端势力的防线瞬间崩溃，首领想逃跑，被石灵神一拳制服。赵议员见势不妙，想偷偷溜走，却被愤怒的民众围住。你才是叛徒，差点毁了我们的希望。安抚值突破2万点，解锁人灵同心阵。系统提示响起，和平结界光芒万丈，笼罩了整个街区。远古恶灵苏醒是天意，夏婉和凶神根本挡不住，只会连累所有人。距离恶灵苏醒只剩1小时，网上突然流传出预言，声称夏婉的人灵共生就是笑话，凶神们迟早会倒戈，跟着恶灵一起毁灭世界。安全区里人心惶惶，不少人收拾行李想逃离，甚至有人跪在店门口哀求：夏婉，求求你，让凶神走吧，我们不想被连累。夜游神看着哀求的人群，暗红色的眼睛里满是复杂。我们不会倒戈。他转头看向我：宿主，无论结果如何，我们都与你同在。血面厉鬼握紧净化符：我欠宿主和灵虫小猪一条命，就算魂飞魄散，也要守住这里。荆棘鬼王、影魅和石灵神纷纷点头，周身戾气凝聚，却不是为了伤人，而是为了备战。我举起灵域和人灵信任徽章，对着人群大喊：大家看看身边，是夜游神救了被困的小队，是血面厉鬼净化了怨灵，是石灵神守护了安全区。他们早已不是传说中的凶神，是我们的战友。灵异管理局局长带着队员赶来，举起武器。我们相信夏婉，相信人灵共生，愿意留下战斗的，跟我们一起加固封印。越来越多的人放下行李，有人拿起自制武器，有人帮忙搬运物资。我们一起战斗，不能让流言毁了一切。人灵同心阵激活，所有战力提升50%。系统提示响起，我看着身边并肩作战的凶神厉鬼和人类，心中充满力量。恶灵苏醒的倒计时开始，和平结界外黑雾翻滚，而结界内人灵同心，静待决战。恶灵来了，夏婉和凶神根本没用。黑雾笼罩城市，远古恶灵的嘶吼震耳欲聋。
之前散播流言的驱灵社余孽大喊：“我就说他们挡不住，现在大家都得死！”恶灵操控着巨大的阴气触手，疯狂攻击和平结界。石灵神举着灵玉，浑身石肤开裂。宿主，快启动封印！我立刻催动系统，人灵同心阵光芒大盛，凶神厉鬼们纷纷注入力量。夜游神化作黑影，潜入恶灵梦境，疏导负面情绪。血面厉鬼的净化之力化作利剑，斩断阴气触手。荆棘鬼王的灵植缠绕住恶灵核心，影魅穿梭其间，破坏恶灵的攻击节奏。可恶灵的力量远超想象，结界渐渐出现裂痕。驱灵社余孽还在大喊：“放弃吧，你们根本不是对手！”就在这时，之前被夜游神救过的安全区小队冲过来，队长大喊：“我们来帮忙！”越来越多的人类和低阶灵异加入战斗，有人给凶神厉鬼输送能量，有人用灵植加固结界。恶灵的负面情绪被人灵同心的力量不断消融，嘶吼声渐渐减弱。驱灵社余孽看着这一幕，满脸呆滞。突然，一块阴气碎片向他袭来，血面厉鬼下意识的伸手挡住，手臂被阴气灼伤。余孽愣住了，看着血面厉鬼苍白的脸，突然跪倒在地：“对不起，是我错了。”石灵神趁机将灵玉刺入恶灵核心，金光迸发，恶灵发出最后一声嘶吼，化作漫天光影，被灵宠乐园的灵植吸收。远古恶灵进化成功，系统提示响起，阳光穿透黑雾，洒在满目疮痍却充满生机的城市里。凶神们肯定会趁重剑夺权，夏晚不能再掌权了。赵议员死性不改，联合少数顽固派在安全区散布新的流言。现在恶灵被净化，凶神们没了敌人，肯定会反过来统治人类。我们必须剥夺夏晚的管理权。重建工作因此陷入停滞，有人害怕凶神，不敢配合施工，有人甚至偷偷破坏建材，声称要赶走凶神。我看着停滞的工地，眉头紧锁。夜游神却递给我一杯灵植茶。宿主别急，时间会证明一切。血面厉鬼主动带领灵宠们清理废墟，动作温柔地搬运砖石，甚至小心翼翼地保护着幸存的绿植。荆棘鬼王用灵植搭建临时住所，给老人和孩子打造安全的游乐区。石灵神则化身搬运工，扛着沉重的建材来回奔波，对人类的指点和议论毫不在意。有顽固派故意挑衅石灵神：“你这个凶神是不是想趁机破坏？”石灵神只是瓮声瓮气地说：“建房子，保护大家。”他说完，轻轻扶起一个差点摔倒的小孩，递给他一颗灵芝糖果。这一幕被无数人看在眼里，顽固派的流言渐渐没人相信。之前配合赵议员的人纷纷倒戈，人家真心实意帮忙，我们凭什么质疑？赵议员看着空荡荡的支持者队伍，脸色铁青，最终被安全区民众罢免。安抚值突破3万点，解锁和平社区功能。系统提示响起，重建工作顺利推进，灵宠小猪的规模不断扩大，越来越多的人主动加入，人灵之间的隔阂彻底消失。听说这里让凶神当饲养员，简直是对灵异的亵渎。外地的灵异长老带着弟子来访，看到店内忙碌的凶神厉鬼，满脸不屑。他对着灵异管理局局长怒斥：“你们竟然纵容人类和凶神为伍，简直丢尽了灵异的脸！”长老的弟子们也纷纷附和：“这些凶神当年作恶多端，就该被封印，怎么能让他们当饲养员？夏晚肯定是用了卑鄙手段控制他们。”我刚想解释，却见夜游神带着幽灵猫走过来，幽灵猫亲昵地蹭了蹭长老的手，长老浑身一僵，震惊地说：“这幽灵猫的力气竟然完全消散了！”血面厉鬼端来灵宠餐，长老闻到餐食中纯粹的净化气息，脸色更加复杂。荆棘鬼王操控灵植，给长老的弟子们送上安神小花。这是能平复心绪的灵植，你们一路辛苦。长老看着灵宠们温顺的模样，又看着凶神厉鬼们温和的举动，沉默了许久。这时，一个弟子不小心被阴气反噬，浑身抽搐。血面厉鬼立刻上前，用净化之力稳住他的伤势。这是高阶净化术！长老惊呼：“血面厉鬼的血煞之气，竟然真的被净化了！”我笑着拿出外婆的日记，不是控制，是信任。外婆说过，无论是人还是灵异，都有向善的权利。长老翻阅着日记，又看了看乐园里人灵和谐的景象，深深鞠躬：“是我狭隘了，夏婉小姐，你创造的和平值得所有人敬佩。”他的弟子们也纷纷道歉，加入了人灵互动的队伍。解锁跨区域人灵交流功能。系统提示响起，灵宠乐园成为了全国人灵共生的标杆。肯定是影妹搞的鬼，只有她能操控阴影，散播阴气。城市边缘出现残余阴气，导致几个居民陷入昏迷。之前的顽固派立刻跳出来指责：“我就说凶神改不了本性，影妹肯定是想报复人类，偷偷散播阴气。”消息传开，刚建立的信任再次动摇。有人要求把影妹封印，甚至有人拿着武器冲到寄养店，要求我交出影妹。影妹躲在阴影里，泛着蓝光的眼睛满是委屈，却一句话也不说。我挡在阴影前，坚定地说：“影妹不会这么做，我相信她。”我立刻带着灵宠小队赶往现场，发现残余阴气中夹杂着邪修的气息，是之前邪修长老的余党在作祟。影妹瞬间冲出阴影，化作一道流光，穿梭在阴气中。她没有攻击，而是用阴影之力包裹住昏迷的居民，将他们安全送出阴气范围。随后，她缠住邪修余党，用阴影
净化他们身上的恶意。快看，影妹在救人！有人大喊，之前指责的人满脸通红。影妹将邪修余党交给灵异管理局，回到我身边，声音从阴影里传来：宿主，我没有害人。昏迷的居民醒来后纷纷作证，是阴影保护了我们，不是伤害我们。顽固派的指责不攻自破，有人对着影妹鞠躬道歉：对不起，是我错怪你了。影妹微微点头，化作一缕阴影，温柔地蹭了蹭我的手背。解锁阴影安抚功能，影妹可净化负面情绪。系统提示响起，人灵之间的信任又多了一份坚实的支撑。夏晚想当人灵统治者，他解锁永恒和平屏障，就是想掌控一切。网上突然出现匿名爆料，声称我解锁永恒和平屏障是为了掌控人类和灵异，外婆的和平传承只是幌子。爆料人还伪造了证据，我和凶神厉鬼们的密谋录音，全国都陷入了争论，有人支持我，有人质疑我，甚至有外地的极端组织扬言要过来推翻我的统治。我看着伪造的录音，心里五味杂陈。夜游神却握住我的手：宿主，外婆的心愿我们都懂。灵异管理局局长公开力挺我。夏晚的所作所为，我们有目共睹。他从来没有掌控谁，只是在守护和平。他播放了这些年我和凶神厉鬼们救助人类、安抚灵异的视频，证据确凿。匿名爆料人终于被揪出来，是赵议员的亲信，为了报复故意伪造证据。真相大白，之前质疑的人纷纷道歉，外地的极端组织也放弃了行动。我站在永恒和平屏障下，看着眼前人灵和谐的景象，外婆的虚影再次浮现，温柔地笑着：婉婉，你做到了，这就是我想要的和平。虚影消散，系统提示响起：和平使命完成度100%，解锁人灵共生印记，所有人类和灵异将共享和平之力。人们纷纷露出笑容，凶神厉鬼们也露出了久违的轻松。血面厉鬼给孩子们分发灵芝糖果，荆棘鬼王的灵芝开满了整个城市。夜游神坐在湖边，和人类小孩一起喂灵宠，石灵神则守护在社区门口，像一座可靠的小山。人灵共生就是错误，这情绪巨兽就是上天的惩罚。全国的残余负面情绪凝聚成巨大的情绪巨兽，冲向灵宠小猪。赵议员的残余势力大喊：我就说人灵不能共生，这就是惩罚。大家快放弃夏晚，投靠情绪巨兽，或许还能活下来。情绪巨兽的嘶吼声引发了人们的恐惧，不少人动摇了，甚至有人想打开和平屏障，投靠巨兽。我看着疯狂的巨兽，对着所有人大喊：负面情绪才是真正的敌人，人灵同心才能战胜它。凶神厉鬼们立刻行动，夜游神潜入巨兽梦境，疏导负面情绪。血面厉鬼的进化之力化作利剑，不断切割巨兽的身体。荆棘鬼王的灵植缠绕住巨兽，限制它的行动。石灵神用身体挡住巨兽的攻击，影妹则穿梭在人群中，安抚恐慌的民众。灵宠们组成最强羁绊阵列，人类也纷纷加入，有人输送能量，有人用灵植辅助，有人安抚身边的同伴。情绪巨兽的力量在人灵同心的攻击下不断减弱，嘶吼声越来越小。赵议员的残余势力看着这一幕，彻底绝望。有人想偷袭我，却被身边的民众制服。你们这些败类，想毁了我们的和平！最终，情绪巨兽在人灵同心的力量下彻底消散，化作纯净的能量，融入永恒和平屏障。解锁负面情绪净化功能，灵异世界将永远和平。系统提示响起，所有的质疑和偏见都在这一刻烟消云散，阳光洒满城市，永恒和平屏障散发着柔和的光芒。灵宠乐园里，人类和灵异宠物嬉笑打闹，凶神厉鬼们各司其职，一派和谐景象。夜游神在湖边给孩子们讲灵异世界的故事，暗红色的眼睛里满是温柔。血面厉鬼成为了灵宠营养师，每天精心调配灵宠餐，脸上总是带着微笑。荆棘鬼王的灵植开满了整个社区，成为了最美的风景。影妹和孩子们玩捉迷藏，偶尔露出的蓝光眼睛满是笑意。石灵神则守护在社区门口，对每一个进出的人点头问好。灵异管理局颁发了人灵和平使者勋章，我接过勋章，看着身边的凶神厉鬼和民众，眼眶湿润。外婆的日记被放在社区博物馆里，成为了人灵共生的象征，上面的字迹熠熠生辉。和平源于信任，归于共生。曾经的质疑者们，如今都成为了和平的守护者。有人在社区里开设了人灵文化课堂，有人主动帮助新来的灵异适应人类生活，有人和凶神厉鬼们成为了好朋友。系统的最终提示响起，宿主完成和平传承，灵异世界与人类世界彻底融合，永恒和平达成。我站在灵宠乐园的最高处，看着脚下人灵和谐的景象，心中充满了成就感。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，是所有相信和平、坚守信任的人和灵异共同的成果。灵宠小猪的故事最终成为了永恒的传说，而人灵共生的新纪元才刚刚开始。